前在新竹市晴空会的大楼火警，造成两名永消不幸殉职，而当时呼救的录音档现在也曝光了，而当中可以清楚听到两名永消除了呼喊 Mayday 之外，也明确说出了自己的名字跟所在位置，但前前后后呢，总共呼救了8次，却在最后一次呼救的10分钟之后，快速救援小组才进入火场，现在也被外界质疑了，是不是错失黄金救援时间？清楚讲出本名、受困地点，这是新竹大火两名殉职消防员生前发出的求救讯号，如今音档曝光，引发外界哗然。一路喊到12:15，第8次终于获得回应。保持冷静，告诉我你的位置。但是快速救援小组却在回应10分钟后才进入火场，被质疑错过黄金救援时间。同仁都表示说，就是第一次听到同仁的一个 Mayday 这样微弱的一个讯号。外面有100多位的警义消同仁，怎么可能不去？两名殉职消防员当天被救出后，被发现名牌未拔，但原则上进火场前，消防员应拔下名牌交给现场安全官，因为名牌上联动着插销，拔下插销才会启动救命器。太急于进去里面救灾了，以至于他们没有把他们的救命器上的一个个人名牌，把它交由我们大队的一个指挥站。火警现场吵杂混乱，殉职消防员求救无线电讯息有没有送达现场指挥官，调查单位都还要厘清，但新竹市去年才宣称救灾通讯零死角，如今被打脸质疑。两位殉职的消防员喊了多次的 Mayday， 那疑似是这个通讯品质不良，局长自己讲的，这个讯号非常的微弱。无情大火带走2条永消性命，凸显出救援机制失灵，相关单位务必得好好检讨改进，避免憾事一再发生。记者做报道。